每次喂奶前还没给他吃，我就已经一身汗了，被他咬的都在流眼泪。冬天天天半夜爬起来洗奶，看他哭就受不了了，只能继续喂。不开心了他还咬着牙扯，像小饿狼一样，逮到了他就不放。重复的还得吸，重复的再得破一次。我觉得我剖腹产刀口，我能忍，这个疼你怎么憋呀？你还得让他咬，用力气，所以说吃奶的劲都使出来了。那个时候喂奶才真的能体会到这句话真正的含义。平常穿衣服你碰一下都疼。本来奶水胀的就已经很疼了，破损的上面都会结那个硬结痂。我说，哎呦，实在是不想喂了，太疼。我老公说，要不算了吧，我们不要喂，看着我那样喂太辛苦了，说要不我们就喂奶粉吧。当天晚上就同意喂了，看着他吃。还挺失落的，有点对不起宝宝的那种感觉。我妈也说让她坚持下去对宝宝多好啊，让人家想都想不来的。我朋友他就是宝宝奶水不够吃，我天天照奶，他们都说羡慕嫉妒恨呢。再疼再累看着他吃着吃着闭着眼睛还笑一下，所有的疼就都忘记了。宝宝抱出去人家都夸，哎，宝宝养得挺好的，挺自豪的，心里特美，美得冒泡。白天喂得比较轻，每天二十几次肯定是有的。我也要做一个坚强的妈妈，我要坚持给她母乳。